杨启元年谱，吴定球，明嘉靖26年丁未，公元1547年，杨启元生，按明周仪典《文艺复所杨先生传》以及《杨文艺复所集列传》，皆言先生于隆庆丁卯1567乡试第一。时年21，由此逆推，则可知先生生于本年，出生月日无考，生地应在龟山县城，即今惠城桥东区。先生惠启元，字真富，别号富所，祖籍博罗伯头，后其祖迁龟山，居塔子湖。清光绪惠州府志，人物如林。杨天祥，字修真，祖籍博罗伯头人，迁善塔子湖，生天祥，按天祥，明正德丁丑进士。先生祖父天愚为天祥之五弟，又先生送五子罗浮官海绪，余会去罗浮百里而进先祖墓宅，现在旗下，此亦可证先生祖籍为伯罗伯头，曾祖顺同知胶州，横多至极，祖天愚，字善真，号木斋。